就在美中对话展开的前夕呢，在中国又传出了有异议人士遭到打压的消息。那么这一次呢，我们看到的就是中国的藏族女作家维瑟遭到了居家软禁。那么实际上就在今天，人权观察组织呢特别也发表了声明。人权观察组织在他们的声明当中强调，美国白宫应该要责成参与美中对话的各联邦机关来提出中国人权恶化的议题。人权观察并且表示，这样做有可能有助于在某些面向来减轻北京当前对异议人士的打压。但是情况是否如此呢？我们下面就立刻通过连线请到的是中国的藏族女作家维瑟，来谈一谈她本来是预定在今天晚上要出席美国驻华使馆的一场晚宴，不过呢却遭到了当局的居家软禁。我们下面就通过连线请维瑟来谈谈她目前的处境。维瑟您好。维瑟女士，您现在在线上了吗？现在在。是，好的，感谢您来到美国之音节目。是，那么是我们看到您了，看到您的画面了，非常感谢您啊。先跟我们谈一谈，原定您今晚是要出席这场晚宴的，但是呢不知道如何这个消息可能走漏了，您是在什么时候在家门口发现这些大量的国宝还有公安聚集在家门口的呢？是这样，本来是四天前当时我和我先生王明雄，我们在内蒙古旅行，然后四天前接到美国使馆外交官打的我手机上的电话给我说，就是说本来说是昨天。是，维瑟女士您还在线上吗？但是也说了是要和一些人见面，但没有说是跟谁见面。后来我说我因为在内蒙古我可能赶不回来，所以三天前又接到外交官的电话，说是能不能在今天晚上的6点钟在另外一个地方吃个饭。那我也同意了，所以昨天是我和我先生，我们是6点钟到的北京，回到北京以后7点那个国宝，北京国宝就来了。他们是跟我先生见的面，就是说他们要上岗，说我们这两天不能出门。然后我就看到有我们因为住的那个公寓20层楼上就有了两个那个便衣，两个警察在那儿就是守着不让我们出去，这样一直到今天。除了这两个便衣，我知道楼下还有一些人，但是到底多少人我也不知道。那他们有没有跟你进行交谈呢？有没有跟你提到为什么要守在你的家门前呢？对，我先生问过他们我先生问了他们，就是为什么要这么做，然后他们就是说要保密。那我先生也对这种行为表示了抗议王立雄就说这种是违法的，像限制公民的人身自由，这种是一种违法的行为。然后他们就不吭气这样。但是他们就很今天的话守在这都不让人进来，包括人进来他们都要赶走这样。是，维瑟女士，非常感谢您的时间。最后我想请教您，您看到了美中这次的战略经济对话今天开幕了，您对于这场对话就中国的人权议题能够有多少琢磨，您感到乐观吗？当然我是希望就是这样的对话是对中国的这个人权状况是有所改善因为确实是中国的人权状况是非常糟糕的，有很多的人都在面临人权被侵犯的这样的事情每天都在发生也有很非常严重的这样人权被侵犯的事情发生，所以这样的一个对话能否改善是抱有很大的希望的。那会不会有所改善，那我们也要拭目以待。好的，我们非常感谢中国的藏族女作家，感谢您维瑟女士抽空来接受我们美国之音的访问，也祝您平安，谢谢您。好，那么我们看到的这是中国的藏族女作家维瑟女士接受美国之音的专访。